地的攻防会左右战局，就由我们负责防守。留些表现的空间吧。就做个了结吧。你被我击败了，嘿！太出色了，我也要向您学习。嘿！就未能守住重要据点，阁下的武艺，嘿，已经贯穿了吾的铜墙铁壁啊！请让开！啊！这！啊！请让开！你！哟！战局就由我们负责防守。请让开！现在应该置死地而后生。你，请让开！请让开！你，啊，我来了！这，哎，请让开！学习，请让开！好小的武艺，连据点都无法守住啊！真是技不如人，羞愧难当。好，已经压制了敌人的城寨，附近似乎还有一处兵器据点。魏军指挥官似乎正在赶向此地，我们可以一石二鸟。同时击溃他及要地。看来保护住了应该保护的目标呀。真是厉害啊，请给我也留些表现的空间吧。
立刻展开防御阵型，迎接即将来临的战斗。哎，孙吴的士兵来这里做什么？嘿，居然强行进攻，真是让人心生。嘿，这里肯定是伪军兵器部队的大本营，无论如何都要将其压制。 难道不知道我们的兵器有多可怕吗？既然如此，就让你们体验一下吧。来，我们上吧，击溃敌军的阵势。请让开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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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 就做个了结吧。请让开！这里是夫君交给我守卫的重要地点，你们休想践踏！
似乎也相当强大了。这样才像练师呢。去攻打敌军的要点，我们出发。好，立刻展开防御阵型，迎接即将来临的战斗。请张开，就。我也相当强大了，可以逃走吗？请让开！把碍眼的地方全都铲平，都近着点，跟我来！我竟会被敌人肆意摆布，真是再没脸面去见夫君了。